你看它直接对吧，就降噪功能，哎，还有透传功能。就是说透传的话，就是让你外界的声音，当咱们戴着耳机的时候，哎，对吧？你如果说想更好的去更清楚的啊，在不摘下耳机的情况下，能更清楚的听到外界的声音的话，咱们可以打开这个透传，哎，就这个东西。然后如果说对吧，咱们想啊让自己安静一些啊，我不想听到太嘈杂的声音，你直接把降噪一打开，你瞬间啊，你的这个周围的环境啊又小了很多度啊，就这个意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白，咱们今天啊又原箱啊这个原件拿下一批哈这个荣耀的耳机，叫这个什么荣耀啊ER83i。咱们最近啊也是没少整来耳机了哈，你看小到啊10来块钱的啊，大到几百的，咱们之前整的那个啊华为的啊福尔巴士 Pro 那种什么23那种级别的，那种几千啊几百元上千元的级别的，对吧？可能那种的话，哎，功能包括效果确实非常棒。那可能有些朋友对吧，感觉就是自己的预算没那么多啊，想的是能花个小钱，哎，还能体验到啊那种就是像那种主动降噪的效果，包括这种音质也是比较不错的效果。今天咱们就是以这个100的价格整来了一批，就这个玩意儿啊，叫荣耀ER83i。这个耳机啊是荣耀哈22年11月份上市的，到现在也就是1年多的时间，对吧？它这个小外观你看朋友们，就非常的圆润哈，这小质感该说不说啊，也是非常不错。除了这个底部哈有一个 Type-C 充电接口，还有一个指示灯的接口，还有个指示灯啊，包括这个啊 logo 以外，你看这小玩意对吧？就非常这个手感啊，就非常不错哈。然后它是一个入耳式的，简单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这种入耳式的耳机啊，它本身啊就能给我们带来很好的一个静谧性，就说我们哎戴到耳朵以后，对吧？可以排除一部分啊这个外界的杂音。但是啊，它又有主动降噪的效果，就双重 buff 的一个叠加哈。它的功能啊，其实光通过这个耳机哈，然后也看不到什么太多东西哈。包括咱们说的这批也都是这种全新原封的啊。这个耳机啊，当年上市的价格就是1年半前上市价格是399。那么看到这，可能有朋友会说了，对吧？为啥你能整来这么便宜呢？啊，你看，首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咱们这一批啊都是这个演示样机。再给大家简单解释一下，就是演示机啊，就是每一款新产品上市之前，就是用于啊这种线下，咱们全国各个地方，对吧？都有这种线下的那种，你不管是荣耀还是华为还是小米还是苹果，都有这种线下的啊体验店、授权店，对不对？啊，供大家去简单去体验的机器就叫演示机。那么咱们这一批全新的，也就代表这个机器啊是没有被演示过的，它的功能啊，包括这个什么性能上啊，和咱们这种市面上正常零售的是没有任何一点区别的，朋友们。包括今天到货以后啊，我也简单的是实测了实测，对吧？之前的有一些演示机，它这个电量啊，就是这个耳机仓的电量可能充不满，但是咱们这个啊，你可以通过固件更新，对吧？升级一下，就直接啊，就是直接拉满了把电量，包括这个音质啊，这个降噪效果，真的，这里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哈，反正是绝对对得起咱们这个价格。可能经常关注这种耳机或者是这种影音方面的朋友啊，应该也了解哈。像这种带主动降噪的耳机，基本上哈，朋友们啊，不管什么品牌都不便宜啊，说实话。因为这个主动降噪哈，这个功能，对吧，还是很有用的，尤其是在一些嘈杂的地方，对吧？你可能在地铁上啊，或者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对不对啊？你身边或者是很嘈杂，你很心烦，那么戴上耳机啊，把这个主动降噪打开，瞬间你的世界啊，只有你耳机里面发出的声音了，就是外界的声音，咱不能说一点听不见啊，最起码就要小了很多很多，就大概这个意思。包括它还有，你看它的卖点啊，就是什么纯净音质，什么超长续航。它这个续航，我看官方标注的是能啊，就是如果说一天咱们听2个小时的歌的情况下，哎，可以长达2周的时间，这个续航还是可以的，朋友们。还有一个什么插到耳机的功能，包括佩戴的舒适度。啊，这个东西今天我简单体验了一下，确实没有什么不适感。这种入耳的耳机，包括它这个耳帽，啊，也是挺不错的啊。它里边还带了2副，就是这个额外的耳帽啊，内副耳帽了。对，带了2副，其他的就是看大家的一个，对吧？你哪个戴着舒服你就用哪一个。光给大家看耳机啊，可能也看不出什么太多东西啊。咱们这里啊，简单的给大家连上手机来演示哈。它的连接的软件啊，是叫这个荣耀的哈智慧空间。它并不是连接华为智慧生活，对吧？因为现在荣耀和华为也是分开了嘛，对不对？咱们只要开盖，啊，荣耀手机的话是有开盖机连的，像其他一些手机也支持去连接去听，但是是没有那个开盖弹窗的。
咱们打开以后，你看我之前因为刚刚啊，我已经匹配过啊，去听过了，它就会自动秒连了哈。这个电量我是没有充满，是充到了这个95%，俩耳机是100%。你看它直接对吧，就降噪功能，哎，还有透传功能。就是说透传的话，就是让你外界的声音，当咱们戴着耳机的时候，哎，对吧？你如果说想更好的去更清楚的啊，在不摘下耳机的情况下，能更清楚的听到外界的声音的话，咱们可以打开这个透传，哎，就这个东西。然后如果说对吧，咱们想啊让自己安静一些啊，我不想听到太嘈杂的声音，你直接把降噪一打开，一瞬间啊，你的这个周围的环境上又小了很多度啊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它还有一个什么秋音效，朋友们，你看，咱们可以选择，对吧？就经典原声啊，澎湃低音啊，什么温暖人声，这个玩意儿反正就是当咱们戴上耳机啊，对吧？你如果说想体现更好的低音，你可以选择这个啊，澎湃低音，就这个小DJ效果啊，就直接又高了1个度。其他的对吧？还有一个插导耳机啊，就是说什么耳机在附近啊，可以通过啊响铃去插导。哎，这个功能看似不起眼，朋友们哈，就非常适合那种什么爱丢三落四的，对吧？你就反正就是你可能往那一放啊，不知道了，一时间找不到，哎，那直接就启用插导功能，哎，咱们可以通过对吧？它有响铃，哎，这个意思。其他的还有什么快捷操作，对吧？也是可以通过轻点啊，干嘛干嘛的，还有这个什么按住啊，干嘛干嘛的。如果说咱们第一次啊这么刚打开去用的话啊，建议大家把这个固件啊更新一下，更新到最新版本以后，你去充电啊，直接就可以把电量充满了啊。其他的什么设置里面还有一个什么智能佩戴检测啊，什么健康的提醒啊等等之类的。今天我简单的体验完了以后哈，反正是给我的感觉，朋友们啊，在咱们出来这个价格，我觉得啊，这个荣耀耳机啊，不管是从品牌上来说也好，包括它的一个外观设计，还有它的一个音质，还有一个效果，还有功能，真的哈，这个价格就是有需要的朋友，对吧？你就回去体验，对不对？其他的反正是真的，我也挑不出什么太多的毛病，包括它的一个小效果还是可以的。